娜姐还是娜姐，我很了解娜姐。娜姐在我比赛的时候，就让我刷新了对于导师的这个认识。组内 battle 开始，她要两个的听嘛，然后踩到非常晚，毕竟她比我们年长，然后她有她自己的作息，然后她就是扛着，让自己保持一个兴奋的状态，然后能够让所有的学员就是感受到她的这种热情活力，然后给我们一个非常好的指导，每一场都如此，就是一下子让我觉得导师真是导师，我就觉得他有他自己的事情，有他自己的工作，老师还是我记忆中的那个老师，无论他有没有陪学员走完全程，他都会用尽全力。我也觉得我身为小二班的一员，然后能够在10周年的时候坐在娜姐身后，对于我来说是一件非常珍贵的事情，我也很珍惜这一段时间跟廖老师接触。我知道老师是一个对音乐非常严谨，然后他对所有的东西都非常时刻保有好奇，保有探究的精神，然后又能够把所有的东西整合到一起，掰开揉碎了给大家讲。虽然都是娜姐派的学员，但廖老师一定能视如己出，对每一个人付出全部。